各生肖整体运势如何。好，下周是国历的9月17号到10月3号，其中10月2号就是农历的9月9号，就重阳节，我们的重阳啊登高嘛，九九登高。好，十二生肖我把它分成四组，第一组猪兔羊的，猪兔羊呢，下个礼拜不怎么样好哦。他因为私人的事物影响到工作，你私人方面的家里的事情啦，哦，朋友的事情，你影响到你的工作是不太好，所以只有给一个赞的评语。好，下面是胡马狗的，胡马狗的不错，胡马狗呢出奇制胜，达成业绩，包括出唱片就是了啦，哈，谢谢，就是有好的方法，结果会成功，所以有五个赞的评语。好，下面是蛇鸡牛的，蛇鸡牛的呢也不错，突破难关。啊，就是有好的方法解决方法，赶上进度，所以有四个赞的评语。好，最后猴属龙的，猴属龙呢是，哎呀，这个要注意了，同事出错帮忙善后，不是你本人的问题，是别人的问题，但是也拖累到了你，所以只有三个赞的评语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们十二生肖里面又举三个最好的生肖。是，好，其中第一个钱财最旺的，钱财最旺的是属老虎的朋友。其实第二个事业最强，事业最强的是跟 No Name一样属马的朋友，好，接下来桃花最红，桃花最红是跟 Julie 一样的属鸡的朋友，加油，把握机会。来，接下来呢，我们就请这个瑞光老师跟大家预告下周各星座的整体运势。来，9月27号到10月3号，一个礼拜而已哈，看你的太阳星座跟上升星座哈。那我们从一颗星的先来揭晓好了，一颗星呢，我们会有天蝎座哈，君姐跟 No Name 哈。天蝎座呢，这个礼拜呢，你会因为自己要求自己太多，自己呢给自己的工作上面的压力太大，然后会觉得不太开心哈，自我要求太高了，所以你可以放松一下哈。来，一颗星呢，还有谁？一颗星双子座上榜了。双子座呢，这个礼拜呢要注意哈，跟人家呢可能会一言不合，意思就是闹意见呢，然后呢就多出很多是非，所以这个礼拜呢你还是少讲点话，跟你不相关的事情你就不要管哈。来，一颗星呢，还有摩羯座，摩羯座呢这个礼拜呢会遇到一些小事，而且这些小事啊都一起来让你觉得非常非常的烦，那你就自己找时间放空一下，减压一下，你就会觉得比较舒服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三颗星有谁？三颗星呢？水瓶座，火星。好，这个水瓶座呢，亲信朋友当心破财啊！破财已经破了，已经破了啊！完蛋啊！这个人肯定不会还。那是因为这个时候要还吗？因为9月27号这段时间要还，到9月27到10月3号这段时间呢，水瓶座也是要多注意哈，可能朋友找你投资啊，然后找你借钱啊，那你也不宜有他。然后水瓶座哈，向来是这个千金散去还复来，钱再赚就有了，很容易借人家了。但我告诉你，这一次借出去就没回来了哈。OK， 来，三颗星呢，还有谁？三颗星呢，金牛座，金牛座呢，家逢喜事，职场顺心，算是有小确幸哈，很温暖的一段时间。三颗星呢，还有巨蟹座，金城姐哈，巨蟹座呢，机会上门，互助得利，意思就是说呢，会有一些朋友来找你之类的，然后呢，你帮他，他帮你，然后一起互相帮忙哈。再来，我们看四颗星，四颗星呢，处女座上榜了，处女座这个礼拜呢，人际吃香，带旺财运，会遇到很多人，而且带旺你的财运哈。四颗星呢，还有狮子座，狮子座这个礼拜呢，贵人力挺，更上层楼，有很多人带给你新机会，特别是工作跟事业上的哈。四颗星呢，赌林哥上榜了，天秤座，天秤座呢，这个礼拜呢是充满魅力，桃花走旺，所以呢，这个礼拜呢，打扮得漂亮一点，出去转一转呢，会有很多人撒到你哈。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五颗星，五颗星有谁呢？五颗星呢，双鱼座上榜了，双鱼座呢，这个礼拜呢是灵感十足，备受肯定。关于工作上啊、事业上，你有很多的创意，很多的想法会跑出来，然后别人都很欣赏，而且赞成你的想法，所以是备受肯定。五颗星呢，还有谁？牡羊座，牡羊座呢，这个礼拜呢，意外机缘，喜出望外，意思就是你没有任何的期待，但是会遇到贵人，在你没有预期的时间帮你一些事情，所以好事发生，而且是出乎你的意料之外。然后我们把第一名呢颁给射手座，射手座呢，上升射手也包括 No Name 上升是射手，对不对？哈 ，OK， 来，射手座呢是勇往直前，好运连连，所以这段时间呢，想做什么就努力去做，会有很多人帮你的忙，而且都会顺利的哈。那接下来我们来加码，事业最旺的呢是狮子座，来，财运最旺的呢是巨蟹座，然后桃花最旺的呢是天秤座。